国行的 PS5 有一个潜在的问题，做这个视频给各位避避坑。昨天我咨询了一下索尼 PS 中国的官方客服电话，在问问题之前，我先调戏了一下客服，我说国行的 PS5 怎么备份港服，他给我的回复是那是违规操作，所以各位以后在国行 PS5 售后的时候把港服账号删掉或者重置一下再走售后，这样双方都避免麻烦。下面正式说问题，这位同学买的是国行的 PS5， 但是他没在第一时间备份，他玩的是光盘版，比如说蜘蛛侠、战神五、对马岛之鬼的光盘，但是这些游戏他没有通关，只玩了一半他就想备份港服。他问我之前的存档怎么办，如果你备份了港服找别人备份的，然后恢复到你的 PS5 上，他会把你的 PS5 重置，数据都抹掉，之前的数据都没了。我估计有同学肯定会说PS5 游戏存档是支持转移到移动硬盘或者 U 盘的，没错，但是它只支持 PS4 游戏的存档转移到 USB U 盘或者硬盘， PS5 版本游戏的存档是不支持转移到外置 USB 设备的。那怎么办呢？于是我就突然冒出一个想法，因为国行 PS5 可以登录国服，这个国服也是有会员的，国服会员也是支持上传存档的，但是我之前在我的印象里只有国服的游戏存档才可以上传到国服会员的云端网盘，我不知道这些光盘版游戏的外版的游戏存档是否能上传到国服 PSN 会员的网盘。昨天我给索尼 PS 中国客服打电话，就是跟他确认一下这个事情，他说是可以的。所以呢，如果你今后遇到这个问题，可以买一个月的国服的 PSN 会员，可以把你玩光驱版外版游戏的存档上传到国服 PSN 网盘上，然后你可以放心的找人去备份，如果你不放心可以手动再备份一次，整体打包，你找别人给你备份了以后恢复到你的 PS5， 你的 PS5 就是一个全新的，之前的数据都抹掉了，这时候呢你可以直接登录你的国服 PSN 账号，来手动去把国服 PSN 云端的存档下载到你的本地。那这样呢，你以后在玩游戏的时候是登录国服的 PS 账号去玩，可以继续游玩你的存档。说的可能有点绕，给有需要的同学吧，仅供参考。